呢度系警星直播有史以嚟第一个诈骗选秀节目《诈骗之王》嘅拍摄现场。我系你嘅节目主持人阿曹。天下之大，无奇不有。有人话佢可以呃人，又有人话佢拥有一啲一般人睇唔到嘅特异能力。你信唔信呢？诈骗是一种透过欺骗手段在其他人身上获得利益，不分门派，不设门槛。我们这个节目《诈骗之王》就是想看看一班的骗徒有什么特别的骗人技巧。在公开的情况之下，我们带给警星直播的观众亲眼目睹第一个诈骗之王的诞生。咁我哋邀请第一位参赛者，网络打手王。网络打手王呢个名都几特别喎，不过网络打手都平常啫，请人出下 post， 揿下 like， 咁同我哋诈骗之王又点样扯得上关系呢？今天这个节目请到我上来想我表演骗局，其实要讲网络打手这个只是流于表面的一个说法，而我真正呃人的伎俩，我会提供一些假网站给受害人，他跟我进行买卖，营造到一个高销量的效果，去给一个受害人去看得到，令他感觉到疑幻疑真，一步一步地堕入我的骗局里面。每一个骗局里面，每一个受害人都有他自己的角色，而他今次只是很简单需要完成的任务，就是按照我的指示，在个假网站里面将一些货物放入去一个购物清单里面，然后再将货款存入去我指定的银行，我就会告诉他你可以本金和佣金一次我收回。但是说到明是骗局，哪有这么容易这么简单地让你收到钱呢？你估计当他收了钱之后，货款和他的本金会去到哪里？天知地知我知，但他们永远都不会知。你好啊，网络打手王，你利用刷单的手法去诈骗，可不可以即场示范给我们看看？没问题啊，我们安排了 Jacqueline 给你做示范，麻烦 Jacqueline。 Number of brothers and brothers， 他现在讲的是天语，他现在跟天沟通。其实讲到刷单骗案，无非其实都是勾起人类最原始贪婪的欲望。我会用一个高回报、轻松赚钱、在家工作、无需学历这些的字眼去吸引受害人去堕入我的骗局。你看你的电话，我刚给了一个虚拟网站给你，你可以尝试一下做我的刷单骗案，头一两次你真的会收到你的佣金和本金，看看他又会不会中我的骗局。咁即系放长线钓大鱼，引佢入局。冇错啦，就系咁样。头几次我会俾一啲简单嘅任务俾一啲受害人去做。咁当佢完成咗我俾佢嘅任务之后，佢当然系可以头几次系收到佢嘅佣金同埋佢嘅本金啦。当佢慢慢进入咗我嘅骗局入边之后，我就会俾一啲大单佢做。当佢泥足深陷嘅时候，我就会同佢讲：你系需要俾呢个重置费押金俾我，你先至可以攞翻你之前所投資嘅貨款同埋你嘅佣金。呢啲咪刷單騙案，所有嘢都係假嘅。刷單係假，網站係假，只有騙徒先至係真。好，唔該曬你，網絡打手王。Jacqueline， 頭先你覺得點啊？頭先佢發緊功嗰陣，我真係 feel 到身上面有股暖流，我覺得佢真係呃到人嘅喎。講樣嘢俾你聽。不过你唔好惊，头先喺佢发工嘅时间，你个户口已经被人转走咗30,000啦。吓，唔系啊嘛，真系用我户口过咗数噶？唔系咁，点知道佢系咪呃人啊？系咪真系呃到人噶？你冇睇防骗资讯，梗系会被人呃啦。想冇易被人呃，就睇多啲警星直播，吸收多啲防骗资讯啦。咦喂，好睇喎，呢个咪阿草？
曹弼论片我有睇，好嘢嚟噶。你识嘢啊，专家。系啊，虽然系好睇，不如你讲翻正题啦，好唔好啊？喂，唔好意思，唔好意思 ，sorry 啊，讲翻正题。喂，睇翻呢个网络打手王，揸住嗰支法杖，正所谓吴刚砍月桂，凤凰落梧桐。莫非呢支就系古代嘅四大神木之一嘅剑木？相传呢支剑木能够通天之道，作为一座桥梁沟通呢个天地人神嘅、哦。边有咁多人神啊？同你讲下笑就好明显，呢支其实咪就系摇钱树嘅树枝咯。佢系诈骗之王啊嘛，佢系骗徒啊。佢想做咩啊？佢咪就系当你哋系摇钱树咯。唔信？睇下，记住拆单骗案全部都是要你先俾本金赚假佣金的骗局，一般都是利用你急于揾工或者揾快钱的心理，想短时间内赚取佣金，但最终一定是血本无归。记住，无需技能，只用手机，月入数万咁笋的工作，又怎会主动发个短信揾你去做呢？网络打手王的出现会不会改变个赛果呢？究竟谁可以成为最后的胜利者？请继续留意我们的诈骗之王。